现在拍一下 B50，这个阻力调节器啊，正常是你看哒哒响，一档一档的啊，一共14档，然后要拆开检查那个阻力调节器是否有问题，先把这个曲柄裁掉它。现在用扳手把它用工具拧一下，用工具啊，用个套筒把这里面的六角螺丝拧掉啊，现在我拧松了，拧出来。 然后直接把这个曲柄给拆掉，用拉马器啊把这个曲柄顶出来，顶一下，做一下动作。啊，把曲柄两边的曲柄都拿出来，这边拿出来，另外一边同样把螺母拧掉，然后把曲柄给拿出来。 做一下动作，啊，用拉马器，把曲柄给拿出来，要把这个左右护罩用十字螺丝刀拆掉它，拆就行了。 这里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边有6个。啊，这边先拆完，拆左边，把这边这些螺丝也拆掉它。啊，拆完以后呢，把这个护罩打开，螺丝卸完，然后这个是卡在这上面的，转一下哈。这个阻力调节器卡在这上面，这里有个螺丝锁着，你把螺丝，可以松掉它，然后这边也先拿开它，把这个卸下来。 现在这个是阻力调节器，啊，连着一条钢丝绳，一直连到这里面。然后把它抬起来，把机器抬起来，抬高，抬到它立起来，抬，啊。然后呢，为了直观，我把机器给立起来。这阻力调节器你拿着，然后这个是连着这个阻力调节器的这条钢丝绳连到这里。 然后呢，这里面是块磁铁，我把灯光打开。啊，这里面有个结构，啊，这个钢丝绳拉着磁铁，你调一下阻力调节器，啊，从1档调到14档，直接调。啊，看这磁铁离得越近，阻力就越大，这个时候阻力就越大。调远，调到1档，1档的时候是离得最远的，磁铁离得最远就磁铁，啊，离得越远，那阻力就越小。 就很轻松能转，你再慢慢的一档一档调一下，看到吗？调到14档，就是挨得很近的，这就是调节原理。要检查这个位置有没有松脱，这个位置有没有松脱，导致它不能调。这个调了以后呢，这个东西会不会伸缩？如果不会伸缩的话，这边这个阻力调节器坏了。